早上一起床，我以为我瞎了，外边雾超级大，就连对面楼也看不见了。第二，你知道大体格子，你糗这儿能睡下你啊？你不挤啊？你吃慢点，你等会儿我这硬菜。你别等我一会儿做好了，你都吃完了。辣椒捣成泥儿，蒜捣成泥儿放里头，两颗松花蛋捣成泥儿。哎呀呀呀呀呀！松花蛋也杵成泥儿。哎呀！你等着我，我跟你说，老是你拍你做饭，大家都以为我不会做饭呢。今天我就得让大家知道我会做饭。大家知道你做的饭，之后可能就不想吃了。放过我！哎呀，我饱了。放点盐，然后放点生抽、姜油。好，可以吃了。来，硬菜。怎么样？我还行。可以吧？我跟你说，我不做饭，都以为我不会做饭呢。它就是好吃。小猫咪尝了一点，你闻闻，你闻闻吧。怎么样呀？味道是不是可棒了？好不好闻？好不好闻？是不是特别香？他给我买，他以为是屎。对啊，好闻不？好闻不？对吧？别吃呀，张俊爸，你不要吃。他还喂了小肉肉丁儿，那是眼神。跟屁虫呀你是、啊、火影跑火影跑福福你干嘛呢别保护那个你怎么打肉肉福福老打肉肉不使劲吧但是他老打他他咬他肉抓着他爪子然后又咬他福福虐他千百遍他待福福如初恋你还没抱呢就抱不起来呀你抱抱他抱死他这举起来使劲使打嗝了抱不动呀、哦、你抱不动啊爸爸抱抱抱呀地儿太沉了你抱不动你换个猫吧
你换个猫吧，肉肉，你抱不动它。你看多扶在那儿呢，你抱抱它吧。抱，稍息一下。稍息啊。跑太快了，抓不住。抱抱，给你抱抱。不行。下车，洛洛，你坐趴这儿，趴这儿就完了啊！你就像坐那个，你还能拐弯啊？对呀、啊，这头挺注意。宝姐，哎呀，你能举起来？来，那坐好，宝玉。Let's go.